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石峰，这个石峰一号平行宇宙里，我是你们面前的这个用着虚拟形象的视频作者。今天这期视频呢，主要是想回答一下大家的一些问题，顺便展示一下我已经初步能动的虚拟形象。为什么石峰突然做虚拟形象？是要转型成为虚拟主播吗？其实关于这个，我还没想好。我的初衷其实是当一个做实况的 UP 主，但是这个年头能有时间且耐得下心来看实况的人，比起前几年已经少了很多了，并且即使有，也都是在看大 UP 主的实况。如果我从一开始就做实况的话，到死可能也没有人看的。我举个例子，就算我拥有和那些大 UP 主一样的节目效果，从关注角度来看，有弹幕总比没弹幕的好看吧。如果我是观众，我与其看你一个没人气的 UP， 还不如去看看那些大 UP， 对不对？不过我并没有完全放弃这个想法，我思考了一下，如果同一个游戏实况看不同的 UP 主，可能要么是风格有明显的差异，要么就是同样情况下每个人反应不同。观众从最初的我想看这个游戏的内容，变成了我想看 UP 主的反应，才会看第二遍同一个游戏，所以我才会做素框，去掉了很多游戏内容，更多的是展现我和别人玩这个游戏不一样的地方。一开始我打算露脸，但是露脸的话每次还要洗头什么的，感觉很麻烦，正好虚拟形象可以捕捉我的表情啊，又比较好看，对吧？用来直播和做视频都可以，所以就请人做了。那这个时候就有人问了，既然你是这么想的，那你为什么做了那么多沙雕配音呢？主要是因为沙雕配音这种视频形式是近一段时间颇受大家欢迎的，所以当初我也就想试试，虽然不是初心吧，但也挺有意思的。明日方舟系列让我直接从一个20000关注的新星 UP变成了一个300000关注的知名 UP 主，虽然挺开心的，但压力也很大，不仅是来自观众的压力，也有我自己对自己的质疑，我会不会越走越偏了呢？所以偶尔我也想停下来做做自己喜欢的事情，不过我也并没有想过再也不做沙雕配音了这种想法。可以理解为做虚拟形象只是增加了石峰的一项产出内容，在我不想做沙雕配音的时候呢，可能就会用虚拟形象出镜做一期素况，体验体验最初希望得到的快乐，我觉得观众应该也是能理解的吧。平时看其他的虚拟主播吗？有喜欢的虚拟主播吗？我其实平时不怎么看虚拟主播的，顶多是知道他们的一些梗，毕竟我这么喜欢玩梗，不知道梗还怎么玩呢，对吧？但你非要说喜欢一个的话，我只能说我看的最多的是新科娘。为什么虚拟形象戴眼镜？是因为本体戴眼镜吗？这个确实，我从小学5年级就近视了，可能是体质原因，也可能是因为我小时候用的那个送的小灯质量太差。我小学基本上不怎么使用电子产品的，我的全部时间基本上都花在写作业、练书法、练小提琴上。我父亲负责监督我练书法，我母亲负责监督我练小提琴，但我还是近视了。而且近视这个东西，只要你一近视你就停不下来了，眼睛度数每年都会增长，所以我这个眼镜基本上是摘不掉了。为什么虚拟形象的下巴这么尖？因为这是我的画师给我配备的隐藏杀器，遇到不测就可以掏出下巴戳死他。以后会不会整活？别以后了，现在就能整活。做一期方圆雕床需要多久？主要是灵感要想很久，没有灵感的话进度永远是零。当然也能强行憋出灵感，但那样我自己感觉乐趣就会降低不少。做视频的话20多个小时也就做完了，我一般分为几个步骤，分几天做完，分别是文案、配音、剪辑、配乐和字幕。方圆雕床还会做多少期？这个不一定，我之前说过我做不做一期视频的标准分三部分，是有了灵感占40%，观众想看占30%，自己想做占30%，大概是每部分1/3，灵感最重要的样子。也就是说三部分只要2个部分具备，我就会继续做方圆雕床系列，什么时候条件不满足了我就不更了、当然给钱另说啊。为什么石峰的视频比较短？因为我的视频节奏很快，人的语言也比较密集，如果我把我的节奏放慢，把梗与梗之间插入更多的废话，那么我的视频就会自然而然变长，但是我不喜欢那样。而且我知道问这个问题的人是想问我为什么不能保持这个节奏延长视频时间，这就是我之前说的灵感和成本的问题了。目前我一期视频平均5分钟，这样的视频都已经有很高的制作成本了，我的时间不允许我投入那么巨大的成本在制作视频上，就像你不可能24小时都醒着一样，偶尔一天不睡觉可能行，一直不睡觉你可能就离成仙不远了。视频里的配音是怎么配的？先写好台词，然后如果是我的台词，我会假装自己身临其境，照着台词一个角色一个角色配，也就是先配一个再配一个。我曾经试过疯狂切换声线的配音，很容易串味儿，效果很差的。如果不是我的台词呢，我就会把台词放在文件里，如果台词不多就直接发消息，到时候小姐姐们发回我他们录好的语音文件就行了。其实我视频里出现的大多数人都不是专业配音的，大家都是兴趣使然，我自己更是一点训练都没有接受过，只是一个普通的游戏区 UP 而已，所以也根本不可能有录音棚之类的。有些小姐姐
甚至录音设备都没有，直接用手机录的。石峰学过配音吗？目前都有哪些声线？我要是敢说自己学过配音，真的是要被各种配音大佬嘲笑死了。目前的声线都是我一点一点摸索出来的。拿角色举例子，相似声线会归类为一种，黑角史都华德、赫默的无人机和老爷子睿智模式，博士和阿米亚，寻灵者十二 F 和罗瑞，青雄斑点和灰色垃圾头，月见夜和逛遥者，克洛斯和努二力，克拉格鼠王，角风银灰和送葬人，喜羊羊，伊桑拜松和小南瓜，红刀哥黄刀哥投掷燃烧瓶，努大力和严克，杰哥安塞尔，大概就这么多。有的时候同样的声音不同的情绪也会让人感觉是另一种声音，所以你们可能觉得有些角色声音不一样，但他们可能只是情绪不同，声音实际上是一样的。为什么有的时候整合运动里的一些人会和罗德岛这边的人声音一样呢？是因为我的故事剧情里面其实有暗示，是二号平行宇宙和三号平行宇宙的对接。平行宇宙嘛，就是同样的人不同的身份，所以配音一样也是可以解释通的了。师方师方，那些配音的小姐姐都是哪里找的？我是一个比较内向的人，而且不喜欢主动，基本上都是小姐姐来私信我，说明可以帮忙配音，或者希望在视频里出现，然后我就答应了这样的。这些小姐姐也多半是粉丝，只有几个是正经 UP 主。我至今只主动私信过一名配音的 UP 主，还是克服了重重心理障碍的，我就不说是谁了。师方可不可以做一期正经配音？因为我配沙雕习惯了，加上实力不够，所以正经配音可能没办法做到了。关于石峰的平行宇宙，首先我先来讲讲我道听途说的平行宇宙论。好像是说在宇宙中只要距离足够远，就可能出现相似的星系，这种相似甚至能达到出现同样的人的地步，但是在远处的那个和你相似的生命，它并不一定会做出和你一样的选择，就产生了平行宇宙。不过一般科幻作品中用的平行宇宙的概念，大多数可以简单的理解为不同的时间线。假设时间有一个起点，从这个起点往后会分支出不同的时间线，比如做了虚拟主播的时峰和放弃了虚拟主播去当马奴的时峰，就可以算作两个平行宇宙。至于平行宇宙之间究竟是什么关系，就要根据作品内部的设定来具体讨论了。目前我的不同作品也引用了时峰平行宇宙这个概念，也顺便就应大家的要求在这里梳理一下。一号平行宇宙是视频作者，二号平行宇宙是罗德岛的黑角，三号平行宇宙是整合运动的斑点，四号平行宇宙是沙雕特工，五号宇宙是不会动的动图，六号宇宙是游戏开发人员，七号宇宙是俄国王子。然后我和他们说同人作品就放在三位数以后的平行宇宙用来区分，虽然可能没什么人愿意去出我的同人作品啊，但是万一呢，到时候和我的作品撞宇宙了岂不是很尴尬。所以如果有想出同人作品的观众，请使用一百以后的平行宇宙。关于石峰和其他 UP 联动的问题，这个我其实是随缘啊，毕竟我之前说了自己因为内向不喜欢主动，所以在这个 UP 主都比较高冷的时代，想看到我和其他 UP 主联动是比较难的了。不过如果你们想看的话，可以在评论区表达一下，我只能说尽量去争取。关于音乐小说等等，问出这个问题的呢应该都不一般，要么就是很早以前就关注，要么就是很有调查精神。是这样的，我原来自己做过音乐，也自己写过小说，音乐完全就是只懂一点作曲不懂编曲，然后高中的时候随便坐着玩了几首曲，现在其中两首还在我的 B 站音频里挂着，当时还给我们班作词作曲写合唱曲目，顺便带着他们练合唱，上台指挥一条龙，只能说是纯兴趣。但由于我时间太少，每次都优先做视频，音乐这方面的爱好后来就只能暂时停留在我的脑子里了。小说的话，是因为我原来在 B 站专栏发过小说，不过现在都删了，这个就有一些说的了。我小学五年级开始写小说，写到小学毕业，写了上下两部，大约只有10万字左右啊，虽然没写完，但我当时构思的很完整，题材是穿越到游戏当中，我自认为我那个时候很有创意。不过等我长大了，这题材就烂大街了。初中受到同学劝导，开始写玄幻小说，因为那个时候正是玄幻小说盛行的时候，一直写了2年，每周末用仅有的一点休息时间更新啊，写了30万字。写到20万字的时候，网站发来签约邀请，签约作者可以获得流量扶持和工资，挺好的是吧？但是条件是每月至少6万字。你们算啊，我每周写一张，一张3000字，每月4周，一个月才12000，根本达不到要求，最后就放弃。高中呢，就开始渐渐从写小说改为做视频，小说呢就断在了1万，偶尔更个一张。不过后来我又在 B 站专栏发小说，是怎么一回事呢？是因为突然又想写了，假期闲的没事的时候就想写一写。不过目前也因为太忙没再写了，我的文采都花在写沙雕视频的文案上，脑子不够用啊。石峰是男粉多还是女粉多？80%男粉，是和你开玩笑的。石峰有几个男朋友？石峰喜欢男孩子吗？这个问题就很奇妙，得看你这个男朋友的定义是什么。如果是男性朋友，那我男朋友多的数不过来；如果是男性伴侣，那我是异性恋。这样后半句其实
实也就回答了。不过从另一种角度来说，谁不喜欢可爱的男孩子呢？生活中的石峰是什么样的呀？生活中的我就和我人设里写的是一样的，得看你和我的关系。而且我相信大家都是这样的，和我关系一般的我会很正经，和我关系很好的我可能就是沙雕之王，关系再好的呢就又不一样。人都是多面的嘛，特别纯粹的那种人基本上只存在于虚拟世界，我是一个很真实的人。石峰是学业为主兼职做 UP 吗？目前是这样的，不过未来等我毕了业，我希望的是可以靠做自媒体养活自己啊。当然你们不用说什么这东西最好不要当做事业，或者想当成事业就要怎样怎样的这种话，毕竟我只是一个追逐梦想的人，虽然努力但并不在乎结果。我喜欢走自己喜欢的路，也喜欢在这条路上找到脚印少的地方走。有知乎大佬就不用给我人生建议了。石峰学的是什么专业？我学的是计算机大类里面的物联网专业，因为我觉得物联网是时代的前景，目前正是互联网到物联网过渡的时间，如果能学到一些相关知识，未来就有潜在的价值可以挖掘。石峰手机里下载了哪些游戏啊？这个一般就是新出了什么游戏玩一玩，没有固定的游戏。你像目前是明日方舟和一些小黄。那么这就是本期的回答问题了，如果你还有什么想问石峰的，可以在本期视频下方留言，石峰会在 B 站的留言里面抽一些问题放到下一期回答问题里面来回答。如果你想要看到石峰接下来的发展的话，一定不要忘了点个关注，当然点赞打赏什么的就是加快更新频率了。那么我们下期再见。